竟然是救了全村。小时候你们有没有摘过紫黑色的小果子啊？它居然是救命的中药龙葵。你小时候有没有直接把它塞到嘴里呀？南北朝时期，金阳村呢闹喉鼻瘟，村民的喉咙呢肿得喘不过来气，孩子们呢长了恶疮，一直哭，老郎中都束手无策。走访郎中呢，李怀瑾经过这里，他竟然发现呢，小孩子吃的天天果竟然能治喉咙痛，自己试了之后果然清楚，自己试吃了之后呢，果然清新解燥。他赶紧呢教村民煮龙葵水，捣烂铺疮，3天就压下了瘟疫。但是要注意哦，龙葵呢它是含有龙葵碱的，有小毒。有个老汉呢吃了一筐，直接就上吐下泻。后来呢，新编的《本草》呀、《本草纲目》啊都有收录它，现在很多中医院也都经常在用。你童年有吃过这种野果吗？知道它藏着治病密码吗？评论区聊聊呗。